再就业男团全员满40减20，蘑菇屋时的糙老爷们直接爆给爱豆。人生可以倒着跑，年纪还是。不亦乐入坑哥几个的时候，谁能想到有一天竟会成为老 baby 们的颜粉？尤其是哥几个翻红后的这两年，在造型上可谓是杀疯了。不懂就问小亮哥是吃了什么仙丹，年轻的时候看着就不年轻，当年的春晚还留着胡子，沧桑感十足，甚至被网友戏称王大爷。但满46减20的系统还是让王铮亮给得到，果然他才最懂时间都去哪了。一头白发舞台妆，别人都是老来俏，他是老来骚。而陈楚生也是越老越香的代表，本来长得就帅，这下一沉淀直接爆改西装霸总。不管走到哪里，人群中最亮眼的保管是我们大爷哥。而只要一开演唱会，生哥就好像打通了什么任督二脉，各种狂野妆造简直是在给粉丝下蛊，一句 C 直接喊进人心里，歌迷秒变歌迷。现在的陈楚生颜值实在是过于优越，已经影响到观众听歌了，估计连生哥自己也想不到40多岁的年纪还能再吸到一大波的颜粉。本来以为是内娱进新货了，没想到是破旧老小区爆改精装大别墅。哥几个最先凭颜值杀人的绝对是胡胡。音乐节上的每一场造型也都杀疯了，老来俏的陆星河就是白月光 buff 叠满，杀疯全网的白发造型，真的很难和那个悲伤蛙联系到一起。王月星虽然被叫做糊糊，但这张脸真的从来没糊过，从小甜豆长成顶流爱豆，真不怪哥几个就糊糊的颜粉最多。而圆圆也是成功从搞笑男爆改顶流爱豆，演唱会的花神妆造就问谁没有被美到。张远不愧是初代男团的队长，天生的爱豆圣体一出手还是王炸，一首月光闪直接刷新内娱爱豆唱跳新标准。这种满40减20的活动也绝对少不了猫猫，虽然阿伦苏平常的穿搭经常被吐槽，但是只要他丢掉他的丑裤子，颜值直接梦回少年，猫猫绝美可不是白说的。而胡子的颜值绝对是被低估的那个，虎贵人虽蠢却实在美丽，一个爱豆妆就把粉丝吊成翘嘴。不得不说老 baby 们中的随便一个都是男团门面的程度，零七一三的笑料根本笑不完，第一次听到这么离谱的翻唱。实不知道该笑陆虎还是王月星。哎，你不用讲话啊！有！哦呀！为什么你的录音？生哥我好嚣张，导演我好卑微。导演，听到我说话吗？听得到。那你不回一句送你。哪有茶呀，你们有吗？这些是不是也要算钱？要啊。好想揍你哦，真的是。这个贵吗？我们协议价差不多就258，你们能给多少钱？我们能给你一拳。
哎呦，这个是谁呀、啊？我的妈呀！这词儿写的真不怎么样，说实话，应该不是咱们的歌，而且稍微有点弱一些。哎，真的，如果是咱们的歌，咱们写不出这样弱的词，咱们写不出这样弱的词。买了过季的时髦的 V 字领，开着没有常识的车。什么呀？那，不好听，不好听，多么洋气！好，好歌。好前有打架苏醒有经验，后有王栎鑫的车只剩一半。还有人说让我们打架，打架对苏醒有经验。这是可以说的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最近开什么车？什么颜色的车？你问哪个？不管哪辆，应该都剩下一半了。是我一个人呢、啊、怎么可能呢，我最大牌啊，人家119啊。哎，还是我最自信，生孩子也自信。挺好的，最近有点红了，演出那么多，后面那么多歌迷，不是请的吧？不是请的吧？50块的一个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还能想起来我，这不是对我出于同情？要是没有劳务费，应该不会来的。确实是没什么很多劳务费。然后虎子说，我只是重复你们当年走过的路段，好像当年没跟我们一起走一样。对，当年确实没有，比赛他第13名走得最早。响尾蛇出来的时候真的绷不住了，别硬核。蛇永远千里来是白蛇。那你要这么玩响尾蛇。虎影视代表作《猫和老鼠》里面那只狗，猫和老鼠里面那条狗。王栎鑫把苏醒介绍给大导演，苏醒即将获得和导演对话。导演，这猪蹄儿他我的。导演，这猪蹄儿他我的。当兄弟们玩憋笑挑战，真的把我笑晕了。啊王栎鑫一开口，差点把陈楚生送走。这我会，但我不会唱山歌。求求你，前五个字赶紧唱出来，我要把所有的歌全都毁了。呀妈呀！王铮亮，你们可闭嘴吧！要不要再来一遍？长沙冠军，广州冠军，西安冠军，南京冠军，冠军。我王铮亮今天能够跟五位冠军一起融为一个团，我倍感荣幸，好不好？15年之后还想出围，也出不了围了。你被五个冠军包围的死死的，我倍感荣幸，真的。说我们这节目本来就可以叫王铮亮和他的五个冠军兄弟。两位的精神状态真的值得关注。王栎鑫和路虎外出兜风，发现一处泉水。这是淡水还是海水？啊？哎，大哥，我不信。淡水。哦，客厅完成，先把天幕搭了，我们做一个庆祝动作，好不好？我觉得可以。3、2、1，那个垫子是用来睡觉的。对，大家看。小远，怎么？那这是万花筒啊！万花筒，看到了滑滑的世界。先给我拿个。不是，你可以吃的比较鲁莽。哎呀，满足这个小粉丝的需求。来，开始。
你说去是吧？浩明，我智商有什么问题吗？从前啊，有个傻子，别人问他什么呢，他都说没有。比如说，哎，你吃饭了吗？他说没有。别人问他，那你叫什么呢？他说没有。哎，王艳馨，你听说过这个故事吗？听过呀，我是不是以前跟你讲过这个故事啊？没有啊，没有啊。王艳馨的离婚梗说出来，永远不重复，永远好笑。他是我们里面最年轻，但他步子迈的最早。我是六个人里面唯一先进入到下个阶段，你们的就已经领先他两个阶段，对，三个阶段了都。不是先。别人不一定会过你这一个，别人不一定会过你这一个。That's right, bro. 苏醒直接对芒果的领导贴脸开大槽的。0713，你最讨厌的人是谁？苏醒。之前的15年都是他吗？是的。往后余生还是他吗？只能是他。苏醒。看见了吧，这首歌全是中文，都走上了国际，你的歌全是英文，还停留在原地，发到网上就销声匿迹，难怪你火了2天马上就过气，就吐槽你爱咋咋地，只要会个 ABCDOE baby， 说唱门槛比脱口秀还低，哇，谁还不是个 rapper 呢？ Okay.